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平民百姓。现在为大家示范的关卡是天降的骚乱水，大海的愤怒。哦，基本上打了几关，看起来这个是应该是跟水希腊关卡是一模一样的，哦，一模一样。哦，所以基本上这关我们一样也是用同样的打法去打。哦，直接做叠珠。哎呦，不能坐椅，坐那边。好，这六颗是一样的，没有注意到。现在差不多了，可以开始做我们的这个攻击了。看一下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。这样，再看一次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刚好，这样八钢博没有问题。哎，这怎么会在这里？放错颗，再多一钢博哈。哇，八钢博，我那中间的。火珠一样颜色没有注意到，哦，基本上尾王应该也是高仿的，哦，哦，没有错，高防御率，所以要叠印记，93500，哎，这个不一样属性哦，九，所以我们要打14万多的血量才可以。好，就是先叠印记。哦，刚才是 1.4 倍。哦，现在是1.6 倍。一点点，再1.8倍，2.0。这回合是最大攻击输出了，但是我们台面上的这个水柱好像不是很给力哦，没有非常多。哦，现在能破就赶快破了，趁现在开始就要开始都一直都是扁就对了。哦，破了破了。哦，以上这个水希腊，哦，最好是印记叠满了之后，哦，就开始做攻击了。哦啊，能的话，左边的解放的部分加上去，哦，一排的话，用攻击力会比较强。哦，以上是这个。水希腊升华式的示范给大家参考，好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